发动。Hello， 大家好，我是金钟啊，今天带来一期途锐更换正时链盘的一个流程。首先清理一下气门室盖的浮灰因为马上就要进行一个拆卸了。这个车还要处理一下真空泵漏油所以说把这边的汽油管也一并给它进行一个拆卸，这样子的话方便一点。拆掉我们的节气门，气缸列1、列2都换了，所以说两侧都给它附件拆空。拆一下我们24缸的火花塞，确定一下上支点位置。盘曲轴盘到24缸上支点位置。安装凸轮轴专用工具上面有螺纹直接用这个自带的螺丝给它锁到位就 OK 了，两侧都是一样。底下用这个迷你小飞把我们这个曲轴固定位置的螺丝给它拆掉，然后再安装上我们的一个专用工具给它装进去。底下这个空间比较小主要考验手感摸得到就好整了。曲轴定位定好了之后正反转都是转不动的，这样就好了。前期工作已经做完准备了，现在我们开始拆后盖。先拆我们这个隔热板2次空气的，2-3颗10个大的螺丝下面1颗的话在下面会比较好拆在上面的话拆不到。拆完就可以把这个隔热板拿掉了，然后拆分配阀，1颗长的 T30， 1颗短的 T30。分配阀给它放一边，然后就拆后盖的固定螺丝全是10个大的，不多讲了。使用专用工具松开我们这个进排气的固定螺丝链轮的，用螺丝刀把张紧器往回压，卡上插销，然后拆掉我们的链轮进排气随便哪个先拆都可以，只要保证东西不掉下去就好了。然后把这边的排气给它拆掉。可以看到链板都碎的差不多了，再不修的话发动机也得扛不住了。拆一下链板张紧器4颗 T30 的螺丝，然后就可以取掉我们的张紧器，然后使用我们这个4爪把里面的碎的链板给它进行一个取出，因为链板是塑料的，不用这种4爪的话什么磁棒都是没用的，4爪的话更方便。所有的残渣都已经导到了，新老对比一下，准备安装。先把我们的张紧器给它安装到位置，然后装上4颗 T30 的固定螺丝，打上一个9牛米的力矩。然后安装这种链轮这个链轮的话，有的是带定位销的，有的是不带定位销的。带定位销的我们就按它原来的位置进行一个安装，不带定位销的话，我们把它上面的记号点对准我们这个缸盖的缺口位置安装，这样子的话确保发动的时候万无一失，不会报故障码。然后安装上我们链轮的固定螺丝链板这里有个凸起凸起的这一侧朝外，这样子推进去。锁螺丝之前把张紧器插销拔掉，然后可以开始锁螺丝了，40牛米预警。在车上打角度的话难度非常的大，所以说我们就直接锁一个120牛米上去就 OK 了，兄弟们，感谢观看，点赞加关注，不迷路。